我怕我那张是歪的、喔。兔兔怎么了？我刚丢到隐形药水，它就变回来。它喝牛奶，为什么？我不知道。好了啦，我这样很简单吧？嗯，可以盖不要啦，不行啊！莲蓬头吗？莲蓬头 ？Are you sure？ 竟然需要到用到莲蓬头？感觉就是色色的东西。Really？ 我也隐形啊。没关系，一起隐形，一起隐形，一起隐形。魔鬼，柠檬桶会有这一根吗？哎、欸，那个怎么唱？我太难唱了，真的太难了，完全都没有可以重节奏感，完全没有节奏感可言，没有记忆点。比他好，有啦，他后面其实有哎、欸。你说没有记忆点吗？什么魔鬼？魔鬼来了！走开！是魔鬼走开，我这个走开，这都穿一样。那真的是一首不好唱的歌哎，超难。他最后哦，有人订阅哦，有人赞助。啊，那我这，谢谢豆内。哎，谁在我旁边一直丢药水瓶，很吵啊！朵朵，一定是朵朵，我感觉到了。朵，朵朵坏坏，这样也能感知朵朵，感知朵朵感知之术。哎，这次换谁啊？嗯，没有，换我这边有人在撒东西下来了，好痛苦。那、哦、我觉得我这个画特好哎、欸，你那说我盖太认真了。哇，嗯，哎、欸，对，丢药水可以不要丢经验瓶啊，会那个。好了，就这样了。嘿，呵，来，嗯，啊。我按钮被冲掉了、欸，再补上去啊！啊，反正我已经当 building 了，又是第一名，嗯、最后一个了。我已经盖到忘记自己的题目是什么。地上要放那个 ，really？ 啊，有这个哈、哦，忘记了。放啊！啊，那样。哎、啊，你就爱乱丢、哦，我隐形了。我们隐形没差、啊。对啊。你们到底是谁才害我一定要这样盖？我盖完了。那我要喝骨灵。啊，骨灵，太痛苦了。哎、欸，让痛苦与我对话。不是让我跟痛苦对话吗？加油啊！等你们啊！让痛苦，干巴的呀！跟我对话，你还没准备好？打打打打打，打打打打，奋力化，死亡，知道了。胜利跟胜利，只好玩一下怪物弹珠了。啊！你们用皮肤色哦。用字母啊？皮肤这是哪一个啊？粘土，白色硬粘土块，白色粘土块，对，这样看起来会像吗？虽然还有很多时间，又不是你，我觉得我盖的很好啊，我喝掉，而且我三个题目都跟我盖的东西很像，我现在玩一场，层层都要玩四分钟，好累啊、哦。为什么会久？不久、啊、就可以玩这么久啊！我一直加时间，加时间，加时间。嗯，欸、我把墙打穿了。哦，欸、一个比一个暴力，好猛啊、喔！是说我把墙打穿这件事。什么？我刚刚有抖内，可是竟然没有发出话。哦，
说那种。你以为真的有人抖内你吗？别傻。真的有啦，真的有啦，还是你抖的。那有怎么没有？怎么？我要去信箱搜，等一下。你看你有异瞳吗？啊，没有。抖内坏掉了。你说麻将的那个异瞳？哇塞，不是那个异瞳啊，赌太深了。一同去郊游。一同享受麻将的乐趣，一同交友。你骗我！谢谢斗内，刚我斗内不见了。怎么？海底捞鱼，海底捞鱼。不是今天你不是有在那个故事什么的，就是。星期天你要不要？哎呦，星期天我给你一个机会炫耀一下，你那天天凤打的什么牌？欸、我今天天风打了一个大四喜，门轻轻一射，砰砰砰，八仙过海。乱讲！我靠，没有八仙过海，你刚刚没有八仙过海这种意啦。这个八仙国带着过去海边。算了，你不想炫耀，已经没有机会了。好、啊，哎、欸，我那一天、哎、天听，然后一发自摸，真的超猛，太夸张了，我自己都吓到。天听是16张才有的。运气真的有点好，那个叫双粒子，那叫双粒子。然后双粒子每天也算天听的，到手摸第一张就听牌，叫双粒子。理理解，竟然可以打日文，我怎么不见了、啊？我要有看到没有想？我零五零。今天上次双粒子还一发自摸，很夸张。这个几率哦，这个几率大概是……我管你的，我就是这个年代的人呐、啊，在那边。那个年代的人买的那个，我是不知道那个是什么啦。我可能会没有。哎，为什么显示不出来？我的抖内没有声音，坏！不要丢我药水，吓死我！是立体，立体，立体还是立体啊？立体，立体，立体大姐，立体阿姨，立体的是我，真的是。多多怎么了？多多怎么了？多多受不了去栗子了。多多你已经回来了。多多你还好吗 ？This， 对，那个 this。多多 ，this， 多多加入了。有人降落在我这个人的头上，结果这个人头爆开。啊！不小心按到了。啊！好了。被明奈跟朵朵是同时讲这句话的、欸，哎、欸，不小心按到了，你竟然叫他，你竟然叫他贝明奈，啊，你竟然叫他贝明，他不是姓贝吗？姓贝，你干嘛人家全名讲出来，没礼貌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知道还有这个行规、啊，庆七天，你这样真的很过分，庆七天，庆七天，有一点可怕，哎，庆七天，真的讲话慶慶很不留情面，安妮康，安妮比较好吧，哎、欸，鱼干。欸、我觉得我头好痛哦。为什么很凉？我不知道。自从剪了这个头之后，跟你讲，连装七次真的没有比那个双粒子一发自摸还猛。可是他说的可能是台麻的连装七次啊。台麻连装七次多简单。台麻连装七次随便弄一个屁股就好啦。白痴哦，人家也会屁股啊。啊？天天有点，人家也会屁股哦。什么？人家也会屁股，你是听不？什么人家也会屁股？其他台麻的话，我是说台麻连装七次很简单啊。你有看过连七连七拉七？没有啊。最好啦，对呀、啊，人家也会、欸。有啊，我们上一次就有连巴拉巴过啊。哪有啊？我可怜、啊。巴拉巴小魔仙不是谁啊？不是我们在打的时候哈、啊。老虎尼，每个人都在隐身自己想象的东西。连七拉七那个对手是多烂？我说是连七拉七没有比双粒子一发自摸的几率还要低。低。我要表示的是这个哦、喔，你们在那边一群人。专、业。哦，我还没按呢、喔。哦。No、欸。最后来六三四五六是你哦、喔。嗯。所以是你没有按。No， 我想说我在等大家。等一下。No， 这是什么？哎、啊，到我了。看到类似的东西耶。不、欸，我的盖的好好、喔，可是抖内还是坏掉。谢谢。是我是不太了解这是什么哎。这是什么？哎、欸，
看不懂。而且双粒子一发自摸没办法靠别人做啊，连气拉气可以别人喂啊，对不对？为什么这里没有鱼竿呢、啊？我在想这个、欸，我在想我这个到底是什么？这里面还有东西露出，为什么？这个有东西是可以按的。这个虽然我看得懂是什么，可是我抽不到八个字，算了。后面有、這個，里面是有东西吗？里面有东西耶、欸！好吧，盖起来。哎、欸，这里面有狐狸胖。好，那这个是。好了，完了。好，想一下哦。好吧，我觉得就这个吧。我已经对这一串题目感到温馨。哪一个心？你说温馨？肉骨的心。Someone put on the English subtitle。十八岁才能做的事嘛，没问题。刚刚根本就出现很多不用十八岁就可以做的。哇，到底是谁？到底在干嘛？不知。反正都最后一题了。生了。一定就是这样。台湾，反正最后一题也没有人要盖了。对啊，就这样啦。要让大家活得好好的。打错字吗？等我一下。来不及了。都不要动哦，都不要看哦。请踢踢我，我不想动。哎，踢踢哦。哎，波西在我隔壁，也就是说，我就一直猜到你的了。哎，你会猜到我的，等我一下，等我一下。你们先去看。我刚刚看得出来，那就是鱼竿盖的。好爽！哼，拜托，我这个神盖盖超好哎、欸，神盖手啊！神盖一第一题啦，买一杯星巴克咖啡。安康米，这个又不是十八岁可以做，这又不是十八岁才可以做的事。Lucy 还没出的，小孩子哦，谁出的？谁出的？我出的、啊。小孩子啊，我妹，看到的时候我快疯掉了、欸。不是买东西啊，这一次。这是星巴克，这是星巴克，星巴克。哈哈哈哈哈！哎，怎么可以用英文那个 call？ 而且为什么你这个是男生？阿静很痛苦。阿静怎么可以？阿静怎么可以用 coffee？ 那整个就是作弊啊！没有错，根本没有人猜得出来是星巴克吗？有咖啡豆哦。哦，没关系啊，因为这题是我猜，所以我根本看不懂英文写的。完了，你猜什么？你告诉我，马克要怎么猜？夜店叫一杯特什么？特调酒。特调酒。夜店。我一边夜店。我想说十八岁才可以。夜店超难画，夜店超难。原来就是这个啊。夜店叫一杯特，这也太……最后只画了特调酒，哪会拿酒瓶出来倒酒啊？这个是什么？上面这条是什么？这哪叫特？这哪叫特条？今天等等，有人订阅，菲菲。这哪叫特条？今天你可以告诉我夜店的感觉在哪里吗？四个月，我做不出来啊。上面这条黑黑的是什么？四个月。灯吧。星期天。所以那个是夜店的灯吗？星期天你盖这个的吗？原本打算做一个会选择发光的。没有，星期天你先回答我，你这题盖了多久？我盖了蛮久的。哇塞！就因为这盏灯，就因为这盏灯，重点是灯吗？好啦，这题是我猜的。发光猪鼻下喝红酒，什么东西啊？是我猜的。你看他的，你看他的灯就是发光的猪鼻，这才不是发光猪鼻，发光猪鼻，完美盖出来了，发光猪鼻，是发光的猪鼻，好棒哦！这是最近盖的，对不对？对啊。这个人盖得这么认真，我真的快受不了了。我想说，十八岁的人做的事情，该不会是繁星吧？哇，这繁星你盖的？我盖的啊。哇哦，所以你在我的后面，像猪一样品味红酒，有点过分啊。那不就是十八岁可以做的事吗？我觉得这样子有点人身攻击，你怎么可以侮辱猪？像猪一样品味红酒，完美啊！星巴克。变红酒不错了啦，已经不错了啦。星巴克变红酒不错。我觉得这个歪的有一点是，不过他们都是喝的啦，都是喝的啦，对，是喝的。来啊，第二题。为什么一定要？哎呦！当兵洗澡，当兵洗澡时捡肥皂。哎、欸，我出的。哎、欸，我盖超好。当兵洗澡时捡肥皂，真的是不错啦。哎呦哎呦！马赛克了。哎呦！谁盖的？我。还不错耶。不知道猜的人有没有猜出来他是当兵？而且他是穿绿色裤子，应该猜得出来是当兵哦、喔。绿色裤子应该是当兵，没错、啊。我猜对了。当兵洗澡掉了肥皂。可以。好啦，有蛮近的。我猜的。哇嘞！这个节
干，有点可怕。而且背后还有水冲下来，谁盖的、啊？这个我猜到了，是谁盖的？我盖的，我盖的。哎，这边有那个当兵的帽子，哎，帽子好酷哦！特地盖那个冰盔出来。可是下一个人猜的人应该没有看到帽子，我想。应该有吧，这个方向，因为他只写弯腰下，弯腰下去捡个肥肉。哦，老天你雷耶！哦，天哪！你明明就有当过丢过肥皂过哦。没有。不要趁这个话题偷渡，干嘛？啊，这个好猛啊！我完美的呈现了弯腰下去捡个肥皂。是谁盖的？后面那个让我会想到别的东西去。谢谢，那个就是脸盆头啊。是脸盆头？啊、不然的吗？脸盆头啊！我看到观众讲，透明人吧？那不反手吗？就是脸盆头啊！透明人推去捡肥皂，而且那个点开是加减乘除的减。透明人那明明就是脸盆头，反正你脑袋都装什么？你就像透明人推去捡肥皂。很像啊！还是你的脑袋都装这些有的没的哦。我盖的那么好，我怎么这样？至少都有减肥皂了。至少都有减肥皂。可以帮爸爸买烟。这到底是谁说的？这超强！可以帮爸爸买烟。很坏，怎么可以宣导这种事？订阅。哇，盖的好猛哦！哇塞，好好传神哦！这个盖超好，我猜的，这个很猛，盖的超好，就是谁盖的？而且我本来没有看到 Seven， 我转过来说有标志，哎、欸、，Seven， 我是你爸，去买烟，免费的帮忙打了商标，哦、去 Seven 帮爸爸买烟。那我盖的就完蛋啦、啊，这个盖的很完整哎、欸，鱼竿盖超好，我的妈呀，那个你们这个 Seven 的大小会不会差太多？再看下去，我们可以直接我盖一个，一个超可爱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阿靖，我懂你，你用 TP 下一组好不好？一个用6×6就盖出一个 7， 你用12×12。是看他用几×几盖出爸爸跟儿子。也是。很努力耶，我们直接去下一个，下一组啦。下一组哇，我妈从隔壁绕进去了，这谁猜的？我。帮家长跑腿买香烟。没歪啦，没歪啦哦。哎、欸，都很正，都很正。欸、还算那个。这是一柱香吧？没有家长啊，这个。是因为是 Marble 哎，没有盖出家长，是 Marble 哎，只有单纯盖的而已。嗯，谁盖的？家长呢？家长单纯，这就只有买烟而已啊。对啊，这只有买烟而已。好了，最后一个我猜的啦，我宣导一下有没有？孩子，好孩子们请。好孩子们，请勿吸烟啊！哇，对不对？没歪的说我爸爸，我爸爸花最多时间在盖、欸，都还不错啊。哎、欸，反正那个就是，反正那个就是买烟，一看就是看得出来。我就想说，那就宣导一下，嗯。嗯，好了，戴迪，跟鱼竿一起玩麦块，十八岁，十八岁怎样？是谁出的？我出的怎样？不行了，跟鱼竿一起玩，十八岁我也不让你跟我一起玩啊！啊啊！十八岁可以做的事，我没有用，我又不是十八岁才能做的事，这就是一辈子都不可能做的事啊！那我在干嘛？我不想跟你玩、啊，你不要玩，你给我离线。对，这是凡心盖的吗？我盖的，哎、欸，好可爱啊！你应该会猜成什么鱼竿的麦块，自信的吧？鱼竿探险一类的吧？我自己猜的啦。看金发美女玩麦块，自己看，我自己猜看金发美女玩麦块。好意思，哎、欸，难怪那时候，我自己猜的。哎、欸，天哪，这个也太可爱了吧！哎、欸，好可爱哦、喔！天哪，超可爱的！哎、欸，这超级可爱，好可爱哦、喔！往这边看呢、欸，我盖的，好猛哦、喔！直接在看着笔电玩，看鱼竿玩。感觉这题很正常哎、欸，在家看鱼竿玩麦块，你那边乱出啊？我哪有乱出？我出的很正常啊，很简单的。不然你希望出成什么样子？为什么都会变成这样？对啊，这个是跟我猜的，然后我还没有写完。谁盖的？你的妆掉了、欸，我的苦力怕不见了。什么？你的妆都龟裂。小强盖的吗？哎、啊，我盖的。我的妆都裂开了。距离太近了，近视。哎、欸，为什么没有猜东西？那个刚刚是我写的，然后我猜进去没有丢进去。那你猜什么？你在写什么东西？哦，观看。不喜欢读题。今天哎，我觉得这样子有点过分。哦，今天你。今天。我觉得这样有点过分。我觉得他是故意的。我觉得他故意的。我觉得他是故意的。今天。
你不能因为你童年有很大的创伤就这样子玩坏我们的游戏、啊兔子闯我了，他吓到我了，吃鸡蛋。